23年年底，咱们的机架规模已经达到2万架，算力规模5300匹。在24年年底的时候，咱们的算力规模一下就突破了5万匹，机架达到了3.1万架。感受到了国家东算快速发展的这种进程，我们的算力增加也是非常快的。我们高兴的这种算力服务了我们好多东部的客户，像我们金山集团的，包括小米的，还有我们一些合作伙伴的，就算力都在这个地方落地。到去年我们差不多有1万匹的算力。24年年底的时候，我们已经达到了3.1万匹。到今年的25年的年底的话，我们这个承载能力要达到这个8万匹以上这么这个水平。庆阳是东数西算8大节点之一，这里的电力资源包括新能源也非常丰富。今天过来是土地选址